我现在发现这个 Park 的牌子了，其实我经常在这边过，但我从来没有注意这个 Park 是哪个 Park。Park Lyon Gravel。这是一个小 park， 小公园，我们走过来走一走。现在在公园的制高点，那底下有骑自行车的路，公园是很美的。今天天特别好，看看这个公园里头有多少人在 picnic。很多人都很 relax， enjoying the weather。今天是阳光明媚。这个公园的这一边看看有多少人在 picnic， 在玩。河边那边好像还有一个大的 party， 很多人搭着一个帐篷在那儿，真的是很享受这个 weather。 今天天气非常好。我现在上了这个小的 small pass， 你看看那边有多少人在河边开 party， 看来是一个很大的 party， 不知道他们有什么庆祝活动。然后我再往这边走走，这边就是小丛林，完了以后这边就是一个小的 pass。我现在到了最 close 的河边了，稍微看看。正好到了河边，看见一艘私家船出去了，那我就跟着他的船照一下吧。哇，这个船掀起的浪在这边上，因为我这是照的逆光，不是太清楚。哇，船开远了。这是 St. Lawrence River， 私家船还挺多的。这边，至于那边有一个小码头，是那边有个小码头是下船的。这些私家船玩的挺潇洒的。远远的那个桥叫 Champlain Bridge， 这是蒙特利尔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桥，去年新建起来的。好了，这就录到这儿吧。这个在河边走着，正好碰上一个接风的，很美，白白的。